在更新 iOS 4系统后，如果你想要隐藏内建照片里的某些照片或是相簿的话，你可以照着以下的方式来操作。首先先打开内建的照片，然后找到你想要隐藏的照片，然后点击左下角的这个分享钮，然后选择隐藏，它就会从你的那个照片里面隐藏了。但是这张照片还是会出现在这个已隐藏的那个相簿里。好，这时候你就去设定，照片，然后把已隐藏的相簿关闭，然后你现在再到照片里面看，已隐藏的相簿就不见了，这张照片也不在你的那个相簿里了，然后在已隐藏里面也不见了。但是这张照片虽然在内建的照片里面找不到，但是还是可以透过其他第三方的 APP 里面去发现这张照片，只是在你的内建相簿里面，已经找不到这张照片了，已经彻底被隐藏起来了。